饱征怒满胸膛，马生忘恩负义郎，我命报面长亭王，为你践行表忠肠，哪知道你把那良心丧，害死我儿在异乡，你又何见面活在世上，快与我儿把名唱。嫂娘，自幼儿蒙嫂娘训教，抚养今世语言永不忘的记心肠，欠那辈的忠良臣，人人敬仰，哪有过徇私情卖法贪赃。到日今我坐开封，国法执掌，为证人先证迹，人迹一样，责己宽，责人严，怎算上国家栋梁？小包面贪枉法，岂能轻放？你若是徇私，上欺君，下压民，败坏纪纲，我难对嫂娘啊。比西子浓妆淡抹，总相依。这公子老成令人稀，只答无闻，他把头低。韩家住在清波门外，钱塘寺畔小桥西，西西小厮何足挂齿，怎难抗御之方寒味。公子你来看，我家住在红楼上，还望公子早将过，轻而抚我把壶上。公子你明日一定要来的呀，明日定当拜访。那苏龙为虎为美正王丞相，是我的主魂人，提起了旁人我不笑。苏龙为虎是内亲，你我同把相扶紧，三人对面就说分明，他二人与我有仇恨，咬紧牙关他就不忍那成。我父在朝为官宦，父女金银对日生，分离算来该多少，命人送到那西凉川。西凉国四十担八战，为君我要人，我是不要钱。我今相府对府宴，家里小厮有万千，将你带到官衙内，打板子上加官，丢
难劳作，千金管教你思前容易，就退后难。打扫何必巧言变，为君哪怕到关前，衙内衙外莫打点，管教打扫端与盏。君爷说话理不断，七日有日七聊天，细聊大字把你占，妻儿老小愚奴一般。好一个贞洁王宝钏，波斑条细枉然。腰中取出了一锭，将银放到地平川。这锭子三两三，送与大嫂做洋脸，买绫罗做衣衫。大手十指簪，还我与你少年的夫妻，就过几年呐、啊。你的银子我不要，与你娘做一个安家钱，买薄纸做薄饭，打首饰做妆奁，落得个小子的名儿在那天下传。是烈女不该出绣房，为何来在大路旁为君泣下不良衣？来来来，上个马，一马双跨到西凉啊！自十七，我与你茶茶茶上着。